说好油耗是5.2的呢，现在平均油耗的8升了。今天下雨天要干嘛呢？测续航，看到我身后这台什么车吗？哪吒 S 猎装。这次呢配了一台1.5升自然吸气的增程器，官方说是全新自研浩智 H1J 2.0的增程器，都2.0了，证明肯定是多次升级了。官方还说它馈电状态下油耗仅要5.2升，那行吧。5.2升，我们整起来。我今天任务呢也是跟之前一样的，城市路、城市快速路、高速公路都是33分，大概开150公里左右吧。行，我们看一下车辆一些信息。现在总里程呢3309，自己小计里程呢我们把它清零，好，已经清零。油箱呢是满的，刚刚已经加到看到油了，现在是899，电量呢是能走22公里，空调24度内循环。3档风，驾驶模式舒适，动能回收中，能源模式这里前哨节能。现在电池电量7%，总续航里程921公里。看这里一样的，看下面这里，本次平均油耗0，总平均油耗5.2升。好，出发。说好油耗是5.2的呢，现在平均油耗的8升了，我现在才走了88.9公里。先不管了，下高速，再走30公里左右城市路。怎么会慢慢变坏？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暖暖的眼泪跟寒雨混成一块，眼前的色彩忽然被掩盖，你的言字无情在身边徘徊。好，我已经到油站了，现在电池电量22%，总续航里程这里是能走799公里，车辆状态呢，现在本次平均油耗7.2。再看一下我们一共走了多少公里啊？现在是115.7公里，总里程呢3424，油箱730，电量69。好，加油！你这么干的话，可以的，可以了，到口了，你可以完全已经都到口了。来6号70块5毛啊，92的。好。好了，又到总结的时候了。经历大概3个小时奋斗，走过城市路，上过高速，遇到过暴风雨，交这么多年车船税，就感觉今年是没有白交的。你看我现在是走在西还是河呢？然后让我惊喜的是，这个车电池电量从7%开到了22%，表显油耗呢从0%开到了7.2升每百公里。一看仅走了115.7公里。还加了我9.09升的油，一算100公里油耗要7.8升每百公里，是不是感觉哪里不太对呀？哦，忘记算电量了。启程的时候电量是7%，能走22公里；回来的时候电量是22%，能走68公里，多了46公里的续航。算它总里程是160公里吧，一算油耗仅要5.6升每百公里，全程几乎都是狂风暴雨的情况下，油耗也仅比官方多了0.4升每百公里，这个结果确实出乎我的意料之外了。